欢迎观看速特数码专营店为您精心制作的品色 TF 系列无线引闪器使用教学视频。这是一套品色 TF362 无线引闪器套装，它包括快门连接线两条，发射器一个，接收器一个，7号电池一对，引闪连接线两条，热靴固定底座一个。第一次使用时，打开发射器电池盖，拉出纽扣电池的绝缘片，打开接收器电池盖，装入两节7号电池。发射器和接收器的频道波动开关出厂时已经设置为同一频道，长按发射器的开关键两秒，模式指示灯点亮，发射器即进入工作状态，轻按开关键可在三种模式之间切换。将接收器上的电源开关拨到 on 位置，状态指示灯点亮，然后持续闪烁，接收器即进入工作状态。半按发射器的快门键，发射器状态指示灯与接收器状态指示灯同时变为绿色，完全按下快门键，指示灯同时变为红色，表示工作正常，否则请检查电池安装是否正确及频道设置是否相同。将发射器安装到相机热靴座上，闪光灯插入接收器的热靴口并拧紧锁定环，分别将相机、闪光灯、发射器、接收器开机。正常拍摄时，闪光灯即可同步闪光。用附带的同步线，一端插入接收器，另一端插入影视灯。接收器可自然悬挂，也可用附送的热靴底座固定在影视灯上。正常拍摄时，影视灯即可同步闪光。将接收器安装到相机热靴上，也可自然悬挂或平放。将快门线的一端插入接收器，另一端连接相机快门接口。轻按发射器的开关键，切换至单拍模式，手持发射器半按快门键，即可遥控相机进行对焦，完全按下发射器的快门键，即可进行遥控拍摄。轻按发射器的开关键，切换至闭门模式，可遥控相机连拍或闭门拍摄。轻按发射器的开关键，切换至延时模式，按下发射器快门键，即可进行4秒延时拍摄。使用完毕后，记得关闭发射器与接收器的电源开关，长按发射器开关键，状态指示灯闪烁三次后熄灭，表示已正常关闭，拨动接收器开关至 off 位置，状态指示灯由闪烁变为熄灭，即已正常关闭。